现在我告诉大家，比赛将分为上下两个半场，上半场为抢位赛，将进行同五种的 routine battle。哦，听到这赛制我觉得蛮可爱，就可以体现新的 teamwork。对阵的双方就是刚刚抽签同五种单号和双号。节目组太狠了，太狠了！谁想的这个赛制真的是要给他一个赞。获胜的组员将有机会在下半场的比赛中表演自己的个人作品，而输的一方只能通过挑战获胜组选手的方式来争夺晋级名额。哇！啊，输了没有资格跳作品。跳作品对于编舞师来说很重要，不可以跳作品的话，我觉得就是输赢一半一半。必须要赢，至少要拿出我们所有的一切来完成这个作品。我觉得会更好，因为其实教个人作品都是自己擅长的啊，然后但是你一个人融入到那个团体里面的时候，你能不能融合得很好。也有点可惜，因为输的没有办法看到他们的作品，没有办法真正的去展现他们的实力。一会儿抓紧时间，就是把三个赶紧排完。排完之后咱们再修水。对，怎么接衔？你们先排你们的，然后我这脸排一个，对，然后一起的，最后咱们再排。我觉得如果可以的话，三组我们都一起上。我觉得导演组很聪明，这个特别考验舞者的能力，还有就是团队合作能力。我们可以把毛巾变成一个让全部拉着那种，像那种桶面子一样，把毛巾把我们绑好了。很新颖，很有意思，能让自己很清楚的在团队战中找到自己属于的角色。这算是一百强第一次的一个团队合作，非常考验团队性，然后还有一个编排性，好不好？大家都一个一个提意见，我先，我们排一个炸的。还一个收的玩的，就大家玩想法的，这是好好玩，我觉得，因为我觉得跳舞也不是个人的事情，我觉得这样子更加让就是大家认识，互相认识嘛。OK， 第三首歌 ，I would like to be in， 就是我想唱这首歌。第三首歌交给我们音乐会，挺公平的，对，挺照顾的，照顾每一个 style， 特别照顾 urban。因为他们出来的东西都是 breaking 的东西， power move 这些东西都是 breaking 的东西，我们怎么样可以打碎掉这些东西，让他看到一个大的 routine， 有 b-boy routine 的构架，但是又有画面，又有三轮都不一样。因为我们 b-boy 之间都特别了解，可能会很渴望去 battle 去战斗，只是希望不要有太多的分歧出现。我觉得它可能会导致浪费时间，导致团队整个默契会不见，这些都有很多可能这样。全国一百强们，我们的考核马上开始，现在有请四位队长。周队长，周队长，辛苦了啊，辛苦了。你们今天三位是谁啊？就是结盟。结盟了哈，那么快哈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三个结盟了啊，好吧？我们反正颜色都是一致的。是是。这位先生，这位先生，你这有点深了。没关系哈，反正我一到房间的时候，不管你们都要说什么，选我就对了。哇，太酷了。对啊。好，那这个每一位朋友们今天都已经准备好了吧？加油，各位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我们会有很多以前的一些编过的一些东西，得立马上拿出来用。五、六、七、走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走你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两个动作。因为这是个 routine 的 battle， 所以对我们来说我们还是占点优势的，我们的经验会多一点，对。七个十吧，对啊，正常，真的是八个八拍。但我觉得我们轮先就排45秒。我觉得我认为应该可以。但我自己也是觉得起码是控管一下时间，因为那个时候已经很晚了，大家也比较疲惫。我觉得说多了大家也不愿意听。七八，我这边一带了以后，你们就从头来一遍吧。我不用站，我就站了，我们站也没有意义。我想的就是意思在配组是这种。没有啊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子。可能我们平辈的比较多，就我们沟通上面可能会有一点点问题，比较耗时间。
就大家会有很多想法，我也可以有我也可以想法，我们拉克也有拉克的想法。编排到后面的时候也会出现很多的争议，会知道输，但是就是我心里想的就是咱们不能输得太惨，至少赢上一轮吧。两边将派出谁出战来进行一对一的 battle。来，两边已经决定好了吗？我想上的，我想秒了他们，秒了他们，然后就让自己的队挺进去。那我们单号组派出的是谁？OK， 45秒时间，先决定我们的出场顺序。我们单号组先出。Yeah! Battle. OK, DJ Alone drop the beat.放飞自我呀！今天我们做一个决定，你站那边。我们做一个决定，第二三轮你拖沙，第二三轮你拖沙。我拖他，没了，开玩笑。我们团队就是太融洽了，整个团队的凝聚力，大家在一起非常的开心。突然间注意到自己手上没了，啊！真。他的赛制是每一位选手至少要出战一轮，但是我们是三个舞，我们全员都跳。6、7、8。当我们知道这个赛制的时候，就是我们一定要赢，我们一定要赢，一定要跳自己作品。所以对于我们编舞者来说，我们 call out 的胜算太低了，因为对面也都是编舞师。那哪怕我们都没有经历这场战争，其实我们赌上了自己编舞师的荣耀的一场战斗。对面都是一些前辈，他们玩起来会很自然，但是我们的招式他们是应该是挡不住的。所有适合节目的直训大招的 power move 的全部都在对面。我觉得如果我们今天要很好的发挥好每一个人的功能的话，我们只能在节奏和表演性上加功夫。 So you like this， 我们所有人吃它吃完有1、2、3、4、5打开 big boy pose。 其实大部分的内容都是 Danny 哥在主导，一分到这个组别之后，他马上就已经 有一些想法，对于我们每一个人其实他都蛮了解的。应该他们的所有的战略 routine 和跳法最好的状态能跳到什么样，我们都是知道的。我跟你说，这就是街舞第二季最牛的 B-boy 就在这里，好吧？然后刚才最后跳舞在这里，所以其实
我们那个时候进度还蛮快的，我们自己还觉得我们很超前，还跑去关心了他们一下，看他们都在睡觉啊、吃东西啊，觉得完蛋你们。初看阵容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有60%以上的把握。他们是老人，我们是年轻人，所以我们不用那么计较。虽然对面都是老前辈，但是我们这里是新生代的舞者，所以我们来这里是为了战胜他们的。对面有阿 K、阿奇，但是不担心啊，我们这边有兔子跟 JC 啊，他们很厉害。其实是这个队的。我和我队友兔子合作过，其他的是从来没有一起排过舞，一起有任何接触和合作，所以说我就开始想东西，就开始烧我的脑袋，怎么样把大家的优势能够发挥出来。JC 主要是负责编排这些东西，我们几个就是辅助出点子，反正就是像一个 crew 一样的，大家一起在排这部作品，希望把这个作品做得很好。很有信心，尤其是我们排完第一个 routine 的时候，哇，觉得赢定了。对，得在中间了，对脚，得在中间了。因为 K 歌比较会组织大家分配给大家，这个应该排什么，那个应该排什么，进展很顺利的。有很多东西还是要分配好，不然的话在排舞的过程中你一句我一句的话，这个舞蹈就排不好了。然后也确实很顺利，而且大家想法都是很默契，然后直接就成型。我觉得我们是必赢的。小动作被我们发现了，我还知道了你们要排毛巾呢。我跟 JC 是经常排舞的，他善于用道具，那排舞呢想法还是蛮多的，对症下药去把每一轮赢回来。